我们已经连败9场，不能再输了。华州战败，天地除名。华州于诸神竞技场中被澳洲打败，气运已尽，其土地资源全部归属于澳洲。即刻执行。下一场擂台赛由英州挑战华州。2050年，诸神竞技场降世，世间各区域的参战者都必须在诸神竞技场召唤出属于自己的神话传说中的神明对战。胜利者能够剥夺败者的国运、土地、资源、人口，乃至一切；失败者则被抹杀。华州在擂台上接连失败，气运已然不足，请各位参赛选手随我进入万神殿沟通神明续引，召唤神明。你竟然穿越到2150年的未来，而且世界上还产生了奇怪的擂台赛。这里是万神石碑殿，每一座石碑都对应着一位历史中的神明。现在，请大家根据线索认出石碑的人物身份，只要说对了，就能召唤神明。至今还没有一个人能成功召唤，时间不多了，你们是华州最后的希望。这有何难？我泱泱5000年文化、神话传说、鬼怪志异，数不胜数，战神一大把呀！直接把齐天大圣、二郎神、如来找出来不就行了吗？这还用比吗？周旋，你疯魔了吧？什么齐天大圣、二郎神，听都没听过。你不知道就不要瞎说。是啊，听都没听过。什么？齐天大圣你们都不知道？未来人这么弱智？搞屁呀！这不是家喻户晓，连3岁孩子都知道的常识吗？家喻户晓？周旋，你是不是网络小说看傻了，把小说里瞎编的东西当真了吧？谁不知道我华州的神明传说早就湮灭在历史里了？你知道吗你？二 B， 你无知还说我是二 B？ 不错，我华州文化断层，无法召唤神明，所以才被这样欺负。原来华州的未来历史断层了，那我这个2025年的大学生岂不是成了史料专家？大家尽快开始召唤吧！记住，你对那位神明的生平事迹了解的越多，他能发挥的实力就越强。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天蓬元帅，想必是一位很厉害的神仙吧？可惜我们不知道他的真名。这不是二师兄吗？你认识他？我不只认识他，这整个万神殿里的石碑我全部认识。这整个万神殿里的石碑我全部认识。周旋，你是被英州人吓傻了吧？你可知道这整个万神殿汇聚了我华州多少前人的心血？就凭你也敢说自己能全部认完？你做不到的事，不代表别人也做不到。那么有能耐，倒是召唤一个神明给大伙开开眼啊！行，我马上就召唤给你看。周旋，你不要乱来。你可知道召唤神明如果失败会被神威反噬，轻则卧床不起，重则死于非命啊！放心，我自有分寸。你把神明真名告诉我，我来。洛晴，你真信周旋认识这神明？你想替他去死不成？洛晴同学，你是华州资质最好的预备役，可不要做傻事啊！我相信他，你不会让我失望的，对吧？好，跟着我念：物彻天机三株梦，圆归森后五湖云。物彻天机三株梦，圆归森后五湖云。华州晚辈恭请天河10万水师元帅。华州晚辈恭请天河10万水师元帅。天蓬竹八戒林凡，装模作样，真以为念2句不知所谓的破诗就能引来神明注目？不给他们狠狠地筑几个窟窿。华州对战英州的对决马上开始，请双方选手立刻入场。胆小如鼠的华州人，你们要是怕了，就赶紧认输吧，不要浪费本大爷的时间了。
洛晴，你是华州这么久以来唯一召唤出神明的选手，华州的未来就交给你了。我一定不负华州亿万百姓。放心吧，有俺老朱在，定护得这女娃周全。华州人，你们终于舍得从老鼠洞里探头。你们这些无恶不作、丧尽天良的英州海寇，今日我就代表华州狠狠教训你们，就当为之前掠夺的一切收点利息。就凭你们华州贫瘠的历史底蕴，看看你召唤的这是什么东西？一头猪！本大爷就大发慈悲，让你见识下什么叫真正的神明。出来吧，天狗大人！英州大天狗出战10场8胜2负，实力强悍，不知天蓬元帅能否应对？放心吧，区区一条野狗，不可能是猪八戒的对手。华州人，和你那滑稽可笑的神明一同去死吧！怎么回事？为什么猪八戒挡不住？这下糟了，洛晴根本不了解这天蓬元帅的事迹，导致他一身实力10不存1啊！前辈，对不起，都怪我拖累你。不怪你这丫头，是俺下凡前没吃饱饭，早知道先去蟠桃园饱餐一顿再下来，这下要给师傅师兄丢人了。哈哈哈！华州人，准备好迎接失败吧！天狗大人，动手！哈哈哈！这就是反抗伟大英州的下场。奇怪，怎么天道还不宣布结果？当然是因为你根本没赢啊！什么？净坛使者亦威名，曾统天河数万兵，8条戒律修仙道，9尺钉耙斗鬼经。好小子，想不到俺老朱的传说还有人记得。请净坛使者出手降魔。区区东夷野神，且看俺老朱反手镇压！装神弄鬼，以为侥幸躲过了天狗大人一击就有胜算了吗？你们华州垃圾神明不可能战胜天狗，给我去死！呵呵，就这点本事也敢驱雷掣电？这怎么可能？华州贫瘠的历史怎么可能孕育出这么强大的神明？吃俺老朱一耙！天狗大人！猪八戒，哇，净坛使者竟然这么强大！这就是我华州的神明，这才应该是我华州的神明。别这样，一个二师兄就让你们这么激动，等见到真正的大人物，我怕你们会直接昏过去啊！本场比试，华州获胜。太好了，我们赢了，我们华州终于赢了！太爷太奶，你们在天之灵看到了吗？华州终于在诸神竞技场赢下一局了。团长，这一局应当判华州人输。英州人，你什么意思？你们的神明大天宫明明是被堂堂正正击败的，天道见证，还想抵赖不成？但是你华州人场外使用手段强行提升神明实力，也是天道见证的事实，不是吗？你场外念首诗也不行。英州人所言有理，本场比试因为华州人作弊，故英州人获胜，败方神明不得再次参战。什么？这不公平！耍赖！你们英州人真是耍赖！兵不厌诈，华州人，与其继续在这斤斤计较，还是考虑一下你们下场派谁参战吧。毕竟那净坛使者可上不了场了。下一场比试即将开始，请双方参赛选手入场。
下一场比试即将开始，请双方参赛选手入场。哎，俺老朱虽然还想帮你们，但是天道规则所限，俺老朱也不能再出手了。前辈已经尽力了，辛苦了。哎，祝你们好运吧。可惜了，你们华州好不容易召唤出一位强大的神明，就这样离开你们了。你们这些卑鄙无耻的殷州人，正面不是我们的对手，就用这些下三滥的阴招。要怪就怪你们华州底蕴浅薄，无人能用。华州人准备迎接绝望吧。西柔，该你上场了。是，兄长，出来吧，司掌月亮与黄泉的伟大主神月夜剑尊大人。这是殷州的3大主神之一，月夜剑尊。在之前的诸神竞技场中，这位神明未尝一败。华州人，派出你们的选手吧，能死在月读大人的光辉之下，是你们的荣耀。指挥，除了洛晴外，我们可都没召唤出神明啊！怎么，华州人，你们难道连参赛选手都派不出来了吗？欺人太甚！指挥，我上！不要犯傻，你已经不能召唤猪八戒了。上去不过是送死。请华州人立刻派出参赛选手上台，不然视作主动认输。使者大人，华州已经无人可用了，不用再浪费时间了。谁说我华州无人？你是什么人？周旋，接下来由我替华州参战。周旋，你别胡闹啊！你还没有召唤神明，现在上场是送死啊！放心，此战肩负华州亿万百姓期盼，我必战而胜之。哦，这么说，你是有自信能战胜我妹妹和阅读大人？土鸡瓦狗，弹指可破。好大的口气！唤出你的神明吧。神明，我还没召唤，不过等会儿就能让你见识了。哈哈哈哈哈哈！我本以为是个不自量力的狂徒，想不到还是个傻子啊！你难道不知道召唤神明必须在万神殿中？如今你身处擂台之上，竟然还想召唤神明？你们这些东夷海寇，所思所学，皆是使我华州衙卫。如今做这些欺师灭祖的勾当，岂不闻举头三尺有神明？神明回应了周旋的呼唤，这怎么可能？兄长不必惊慌，就算他能沟通神明又如何？他不可能召唤出能匹敌阅读大人的神明。想不到竟然能抽出这位，看来是命中注定啊！我选他，同时我要求修改擂台环境为月宫。我能感觉到阅读大人的力量在不断的增强。哈哈哈哈哈哈！周旋，你难道不知道阅读大人是司掌月亮的女神，竟然敢将战斗地点挑在月宫？我当然知道阅读是司掌月亮的女神，但要说到月宫之主，我华州早在千百年前就有定论：桂隐婆娑映玉轮，禅宫深处有佳人。晚辈周旋，恭请太阴仙君嫦娥临凡。足足几千年了，终于有人呼唤我了。晚辈周旋，斗胆请嫦娥仙子临凡，救我华州苍生于水火。这是哪位神明？气息竟然比猪八戒还要强大！华州的同胞们，你们面前的这位仙子，乃是嫦娥娘娘。当然，你们也可以称呼她为太阴星君，她是我们华州的月神。这不可能！华州怎么可能有这么强大的神明？我不管你是真是假，只有伟大的月读命月夜剑尊大人才是月神。所谓的嫦娥、月宫之主，都是对月读大人的亵渎。竟然想用月华之力攻击本座，区区一个弹丸小国的野狐禅也敢自居月神，欺我华州子民！今日本座既已下界，就要与你们好好清算一番。去！这怎么可能？身处月宫之中，阅读大人不可能受伤。傻不傻？月宫自然是嫦娥仙子的居所。想在真正的月宫之主地盘调用月华之力，痴人说梦。不，
只有阅读大人才是唯一的月神。阅读大人生气了，你们华州的伪神死定了！什么？竟然能如此轻描淡写的接下阅读大人的攻击！九曜的强大，可不是你们殷州那些偏居一隅的小神能够想象的。本座这广寒宫素来清幽冷寂，不是杀伐之地。本座看你这乡野小神，对月华之力也算有些精得。正巧玉兔不在，本座身边还缺个捣药从你，你便来本座身边清修百年吧。你做了什么？为什么我感应不到阅读大人了？此战胜者，华州周旋。太好了，我们赢了，我们赢了呀！什么主神月度命？遇到我华州的嫦娥，还不是乖乖被收成了宠物？有嫦娥在，今天我华州赢定了。下一个是轮到你上场了吧？好一个周旋，好一个嫦娥。不过你不要高兴得太早，你们华州已经修改了一次擂台环境，按规矩，我们英州可以为本次擂台赛增加一条规则。你想干什么？英州追加规则，本次国赛同一神明只能出战一次。英州追加规则，本次国赛同一神明只能出战一次。规则成立，本次国赛剩余对局，已经出战过的神明不能再次出战。你卑鄙无耻！周旋，如此，接下的战斗我便不能帮你了，你要多加小心。还请星君放心，晚辈必不会给华州丢脸。好，我相信你。周旋，没了嫦娥，我倒要看看你拿什么战胜我英州。你还是先想想你们家那位阅读大人怎么办吧。一个主神啊，就这么没了。你，周旋，我可以给你个机会，送回阅读大人。哦，周旋，我是看在你能召唤嫦娥的面子上才给你这个机会。你们华州有句古话叫良禽择木而栖，你可要想清楚。而且我可以告诉你，我召唤的神明正是阅读大人的兄长须佐之男，他可是我英州战神。若是让他知道你拐走了他的妹妹，等待你和华州的只有毁灭。传说中出云国的战神须佐之男，我倒想见识见识是什么角色了。不要再磨磨蹭蹭的，有什么手段尽管使出来吧。哼，冥顽不宁的白痴！调整擂台，场景选择为角斗场。出来吧，伟大的战神，出云国的守护者，须佐之男！人类，就是你掳走了我的妹妹。你不服？狂妄的人类，你和你的国家都将迎来牛头天王的怒火。呵呵，不过亲手斩杀你们太过无趣，我决定给你们一个痛苦至极的死法。出来吧，八岐！是八岐大蛇。须佐之男竟然还能召唤这么恐怖的怪物，这不是作弊吗？凭什么他还能召唤一个神明级的怪物？周旋本来就没有神明，这下不是死定了？人类，你会是第一个。接下来，你的父母、兄弟、姐妹、好友，一切认识的、不认识的同胞会沦为八岐大蛇的养料，而这就是你冒犯神明的代价。周旋，最后机会，臣服或者死亡。臣服？你们这些东夷海寇，不管再过多少年，都休想让我华州人臣服。不过是一个须佐之男加上一头八岐大蛇而已，与我华州璀璨的漫天星辰相比，不值一提。晚辈周旋，请我华州诸神现身。那是什么？周旋到底召唤出了什么？这难道就是我华州传说中的天庭？那仙宫中的每一位都是我华州仙神？哦，不可能，都是你们华州弄出来的障眼法。区区一个贫瘠的华州，怎么可能拥有这么多神明？须佐之男大人，请您出手，揭穿华州人的真面目。
这是怎么回事？看来你们英州人的嚣张也激怒了我华州诸神。这一位竟然亲自下界了，装神弄鬼！心高不认天家欠，性傲归神助灌江。赤诚昭会阴灵圣，显化无边号二郎。晚辈周旋，恭请天庭战神临凡。何人呼唤本君？哈哈哈哈哈！我还以为你有什么手段能再召唤别的神明出来，搞半天是召唤了一条狗。这又是你华州哪里的山神土地啊？竟然混得这么惨，连人形都没有了！我去，狗哥，怎么是你啊？你主人呢？主人早在天上看着了，先派我来打打头阵，一条臭蛇罢了，还配不上主人出手。区区一条臭狗，口气倒是挺大。臭狗，小子！你这种垃圾要唤我一声吞日神君，一条黑狗而已，竟然口气这么大。不过没关系，很快你们就都会是八岐大蛇的食物了。区区一条小蚯蚓也敢妄言灭华州百姓，当年花果山那只猴子都没你这么嚣张。花果山？等等，你到底是谁？本座吞日天君。我去，可以啊，狗哥，不愧是战神座下第一战将。小子，看好了。本君是如何拿着小蚯蚓打牙祭的！反击！发起！反击！你太慢了。这怎么可能？传说中的怪物能够毁灭世界的八岐大蛇，竟然败给了这么一只黑狗！呸呸呸！这小蚯蚓一股怪味，它老家的水质有问题吧？难怪长出了8个脑袋，真难吃。怎么样？早说了，收拾这么个小蚯蚓，还用不到主人出手。狗哥威武！有意思，这条黑狗气息不凡，神性竟然比八岐大蛇还要强大。正好，既然你杀了八岐，就代替他成为我的战宠吧。既然你杀了八岐，就代替他成为我的新战宠。狗哥小心！什么玩意儿也配让本君当战宠？我呸！滚远点儿！你和召唤你的人类一样不识抬举，不过没关系，对于狩猎，我一向很有耐心。小子，当心，躲我身后！狗哥小心！我承认你的神性足够强大，不过你不可能是我的对手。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臣服或者死亡。狗哥，实在不行我们摇人吧。你确实打不过他，主人他现在就在天上看着呢，华州的亿万百姓也都看着呢，我怎么能在这种时候退缩？臣服？做梦！今日只有你死我活。也好，不听话的狗终归是要咬主人的，带着你的傲慢下地狱去吧。是谁赢了？狗哥，狗哥，你别吓我啊！你醒醒啊！你要是死了，我一会儿怎么跟真君交代啊？诸神，到底是诸神，不愧是英州的战神。我确实不是他的对手，不过到底是从他手中将你小子给救了下来，也算没有辜负主人的交代。想必在华州，你也不是寂寂无名之辈。哼。不过到底是一条狗罢了。周旋，你确实给了我很多惊喜，不过此时此刻，闹剧该结束。小子，我拖住他，你快跑！狗哥，别说笑了，就你这状态，他一剑就能把我们俩一起收拾了。
真君若是再不下界，我们都得死在这儿。人类，还有你，若不是此刻在诸神竞技场之上，我甚至愿意放你们一条生路。但是很遗憾，这个世界没有那么多如果。谁？我清源妙道真君的人，何时轮到你们这些东夷的化外之徒教训了？我杨戬的人，何时轮到你们这些东夷海寇教训了？真君，您终于下界了。这是哪位神明？周身神维竟然比那英州战神还要强盛，这就是我华州的战神吗？主人，是属下办事不力，给您丢人了。你做得很好，剩下的交给我就行了。多年未曾下界，想不到华州竟然被欺压到了生死存亡的边缘了。不孝子孙，给真君丢人了，还请真君出手，荡尽群魔，一扫我华州黄羽。英州宵小，速速上前受死！我不管你是谁，不过你既然选择了与英州为敌，就做好陨灭的觉悟吧。米粒之光也敢在本君面前耀武扬威？怎么可能？十拳剑的剑光就连天空都能撕碎，怎么会被这么轻松挡下？你似乎也被称作战神，如此孱弱的战神，英州还真是可悲。今日本君就让你见识一下何为战神！开！英州鼠辈，受死！不可能！华州怎么可能有这么强大的神明？须佐之男大人，你不要害怕，这一定是华州人使出的障眼术，肯定是虚张声势的。幻术，这都是幻术！不，须佐之男大人！我华州泱泱大国，数千年璀璨的文化所孕育出的神明，又怎么会是你英州这种东夷小国可以冒犯的？真君神威之下，所谓的出云国战神不过是土鸡瓦狗罢了。此战，华州获胜。赢了，我们赢了！多亏了周旋，若不是他召唤出了这位神明，我华州今日危险了。周旋，周旋！英州人，你还有什么话说？我承认，你召唤出的神明确实强大，不过我英州还没有输，比试是5局3胜，你们华州也不过赢了2场而已。而且按照规则，下一场他不能再出战了。天道所限，我确实不能再出手了。你万事小心，切记不可堕了我华州威名。真君放心，晚辈定当竭尽全力守我华州国门，不仅不会让这些英州宵小放肆，更要一点一点将他们从我华州这里夺走的东西全部拿回来。好，有缘再见。你们英州还有什么手段，尽管使出来吧。父亲大人，没用的废物，竟然要我亲自出手！英州下一场的出战选手竟然是他！指挥，那个人很厉害吗？他是浅草家的家主，同样也是英州最强的出战者。我华州之前失去的领土和国运，都是他和他的神明在擂台上夺走的。那他的神明是英州3主神之首，高天元的统治者，天照坐皇大御神。华州人，你确实出乎了我的意料。我有想过月读和须佐之男会输，但我万万没想到他们会输在华州手里。那不知道你有没有想过，你就是下一个？哈哈哈哈哈！狂妄的华州人，我承认刚刚那位神明十分强大，就算是我也不敢说必胜。但是现在他已经离开了，出来吧，至高无上的高天元之主，伟大的天照大人！该死，他想做什么？浅草原不只想赢下擂台赛，他想杀了周旋。倒是好大的阵仗！愚昧的华州人，今天你不仅会输，还会死在这里。华州所有希望的火种都将被天照大人亲手掐灭。月读输了，须佐之男也败了，你们英州的3御神已经输了2位，剩下的那个所谓天照也不会例外。放肆！好热，这是什么力量？该死，天照的目标根本就不止擂台中。整个华州此刻都在8究竟的日光范围内。州人，你还可以召唤神明对吧？
不过我奉劝你一句，你得抓紧时间了。你做了什么？周旋，抓紧时间！整个华州各处的温度都在急速上升，已经有无数人因为高温倒下了。就在炼印里，带着你们的倔掌化为灰烬吧！华州人，在天照大人的神器八须镜的微光之下，化为灰烬吧！周旋，抓紧时间，华州的百姓就要支持不住了。浅草原，让天照住手，我还能留你一条命。哼，狂妄！就凭你这个华州人也想杀我？冥顽不宁，你可曾知道，在我华州远古之时，曾有10日凌空。10日凌空，华州人，你是热出幻觉了吗？如今单是天照大人的力量，都无力承受，更不要说10日凌空了。只需要1日就足以让整个华州化为焦土。是啊，10日凌空，宛若末日，百姓民不聊生。但是我华州，每逢大灾大难，必有人挽天青。不孝子孙周旋，请华州先生后夜临凡。就是你在呼唤我吗，小辈？不孝子孙周旋，请先生出手除虫射日。哦，这么一个野人就是你的底牌吗？哈哈哈哈！一个区区野人也想与天照大人对抗吗？有意思。1000年之前那一次之后，我一直以为金乌一族只剩1人了，想不到竟然还有一路。后羿前辈，那不是金乌一族，那是东夷那群化外之徒的太阳神。哦，竟然不是金乌，不是我华州的金乌，那是谁给你的胆子来我华州？放肆！这怎么可能？竟然单凭神威就击碎了神器八羽镜！钱彩元，你靠着诸神竞技场从华州夺走的一切，都将在今天清算。钱草原，殷州从华州夺走的一切，都将在今天清算。哼，就算你召唤的神明能打破八羽镜又如何？天照大人依然是高居神座之上的至高神，那个野人和你只会有一种结局，那就是消融在天照大人的辉光之下。周旋，这就是与殷州作对的下场。什么？这怎么可能？这就是殷州人吹嘘了许久的至高神器，竟然如此平平无奇。就算是奥林匹莫斯的神明，也不可能在八尺拳勾月的力量下毫发无伤。此乃凶兽风袭的兽皮，哪怕是我的剑，也只能在皮上留痕罢了。就凭你那软绵绵的神力，也想击穿？好，既然八尺琼勾玉奈何不了你，就让你见识一下高天元最锋利的神剑。不好，是天丛云。至今为止，在诸神竞技场之上，只要天丛云出教，无物不斩，没有任何一位神明能够接下。周旋一定能接下。在天丛云的微光下化为尘埃吧。有点意思，不过这种威力号称无物不斩，未免太过儿戏了。小子，你应当见过流星吧？晚辈见过的。好，今日我就让你见识一下何为流星逆飞。是谁赢了？不过是个华州的下等神明，怎么可能是天照大人的对手？一定是被天丛云劈成碎片了。什么？无物不斩，至高神器，在华州的神明眼中，不过是弹指可破的玩物罢了。这怎么可能？你召唤出的这个神明到底是什么人物？我刚刚不是已经告诉过你了吗？上古时期，我华州曾有10日凌空，这与他有什么关系？10日凌空，生灵涂炭。你可知道，为何这9天之上，如今只有一轮煌煌大日？难道说是他？不，这不可能！10轮大日，那是多么恢宏的场景，又是多么恐怖的神力，就算是天照大人也不可能做到。事到如今还在自欺欺人，所以说你们这些殷州蛮夷，自古就只知道欺骗自己。既然你不信，就让你重新见证这一幕吧。后羿前辈，请您出手吧。射落太阳吧，倒是多少有些怀念啊。就让我来称量一下你这东夷小神的辉光，比那10大金乌如何吧？狂妄的华州神，竟敢如此亵渎天照大人！你就死在天照大人的辉光之下吧！
不，这怎么可能？天照大人，10日凌空，为何如今只有1轮烈阳高挂空中？因为1日之内，有人弯弓搭箭，连射9日。连射9日，那是何等波澜壮阔的传奇！我华州竟然有如此强大的神明。本场比试，华州获胜。按照规则，华州取得3局胜场，赢得本次擂台赛的胜利。不，使者还没有结束，我们英州还没有输，我们还有神明。规则已定，英州此前从华州获得的所有气运、土地资源全部归还，同时英州1半国运加入华州。不。怎么回事？为什么华州的国运突然增长了这么多？哼，英州这群办事不力的废物，不仅没拿下华州，竟然送出去了这么多国运。华州人太过诡异了，尤其是那个周旋，竟然召唤出了那么强大的神明，这才打了我英州一个措手不及。就算是你们去，也一样会输。笑话！你难道以为我们奥林匹亚斯众神会像你们英州神明那般传弱吗？你行了，现在不是争论对错的时候。诸位难道忘了？我们可都从华州身上啃了不少好处，如今华州的神明复苏，肯定会报复我们。既然害怕被报复，那么我们提前出手不就行了？哦，北欧联州打算出手了。这次多亏了周旋，我们华州不仅赢得了擂台赛，还获得了不少英流的国运。我提议授予周旋华州英雄的称号，同时未来的一切资源都优先向周旋倾斜。复议。说起来，周旋现在在哪儿呢？他在万神殿帮助新一批的参赛选手沟通神明，毕竟以后的擂台赛也不能只指望他一个人啊。华州能有周旋这样的优秀人才，实在是我华州之幸啊。这一位应该就是传说中的东海之主，四海最强的东海龙王，他的真名是敖广。不谢子孙落情，恭请东海龙王敖广现身。哇，竟然真的召唤出来了！周旋真是太厉害了，不仅在擂台上大败英州，还这么博学多才。周旋老大，我要给你当小弟，我要给你做牛做马。哈哈，大家不要拥挤喧闹，万神殿的神明还有很多，大家都能召唤的，一个一个来。该死的周旋，不就是运气好认出了几尊神明而已吗？有什么了不起的？哦，这么看来，你也看不惯他。你是什么人？不要惊慌，我是来帮你的。帮我？你不是想除掉那个周旋吗？刚好我们也想除掉他。你不是华州人，你是怎么混进华州万神殿的？放心，我并没有混进万神殿，与你对话的只是一缕残影罢了。你真的能除掉周旋？我不仅能除掉周旋，还能让你当上华州接下来的领军人物。真的？只要你按照我说的做就行了。好，我需要做些什么？很简单，诸神竞技场有规则，刚刚结束完擂台赛的州有保护期，除非主动发起，不然别州不许与其交战。我要你做的就是代表华州向北欧联州发起擂台战。原来你是北欧联州的人，不过就算发起了擂台战又如何？之前与英州的擂台战你们也看到了，那周旋召唤出的嫦娥、杨戬还有后羿，无一不是神威盖世的人物。你们真有信心能获胜？放心，我们当然考虑到了这一点，所以这一次你要发动的是特殊的擂台战。特殊的擂台战？你们想制定什么规则？族战，参战种族必须限定为龙族，必须是天道认可的龙族。我北欧联州可是拥有龙族之主尼德霍赫的存在，这一战北欧联州不可能输。尼德霍克确实强大，可是你确定华州没有强大的龙族？我们早就调查过华州了，最强的龙族不过是那所谓的四海龙王，想要抗衡尼德霍克远远不够。好，我就信你们一次，需要我怎么做？很简单，你是华州的参赛选手，有资格代替华州宣战，你只要代表华州向北欧联州发起擂台战就行了。好，周旋，这次你死定了。你既然下定了决心，就跟着我说，我林峰代表华州向北欧联州宣战，设定擂台规则为龙族族战。我林峰代表华州向北欧联州宣战，设定擂台规则为龙族族战。华州向北欧联州宣战，
本次擂台规则为龙族族战，双方只能派出天道承认的龙族参战，请双方选手尽快做好准备。怎么回事？为什么我们会突然与北欧连州开战？这竟然还是特殊规则的族战，这下糟了，那周旋之前召唤的神明都无法参战啊！哈哈哈，你做得很好，林峰。周旋，这次独战就是你的葬身之地。是他，是林峰主动向北欧连州发起的擂台战。林峰，你疯了吗？华州好不容易赢一次，正是百废待兴的时候，你怎么能主动向别州开战？林峰，你身边的那是谁？初次见面，各位华州人，我是北欧连州的代表罗洛，也是你们接下来的对手。你就这么自信自己能赢？周旋，你的资料我已经看过了，我知道你能召唤的那几位神明实力不俗，但是此次擂台乃是龙族族战，这普天之下的龙族都不会是吞噬世界树的灭世之龙尼德霍格的对手。出来吧，至高无上的龙族之主尼德霍格陛下！华州人，如果不想成为尼德霍格陛下的食粮，就马上投降吧。没错，周旋，你还是乖乖认输吧。毕竟华州就算有龙族，也不可能是尼德霍格的对手。谁说我华州无龙族？哈哈，这就是你将条会飞的长虫，也定无人欲印，纵流的体魄也敢自称为龙？哼！我华州之龙乃祥瑞之象征，驱雷绰电，呼风唤雨，保境安民，又怎么会是你们这些长了翅膀的大蝎子能比？大胆！竟然敢侮辱伟大的尼德霍克，你将被明夜的火焰焚烧殆尽！要不还是我上吧。周旋，以后与各州的碰撞还有很多，总不能每一次都让你一个人战斗吧？你帮我召唤出了东海龙王，这一次就让我来吧。去吧，东海龙王，让这些大蜥蜴见识下真正的龙威。太好了，挡住了！这尼德霍德看起来气势汹汹的，实际上也没什么了不起嘛，还不是被东海龙王挡住了？不，还没结束。哈哈哈！想不到一条瘦弱的长虫竟然真的能挡住尼德霍沃陛下的攻击。不过你们是不是忘了，这可不是一场1对1的战斗，而是一场族战，龙族与龙族的战斗。而尼德霍沃陛下乃是龙族的始祖。如何，华州人，意识到你们的弱小了吗？怎么会这样？这还怎么打？我们只有东海龙王一尊神明而已啊！怎么会是这么多龙的对手？大家不要惊慌，周旋会有办法的，对吧，周旋？哎，这种阵仗，单凭东海龙王一个肯定不是对手了啊！你们都听到了，周旋也没办法。我就知道这小子就是运气好，认出了几尊神明而已。北欧连州欢迎任何有志之士的加入，所有加入北欧连州的人都能获得高等公民的身份。可恶！就算周旋没有办法，我们也不会束手待毙，绝不做通敌叛国的走狗。没错，我们绝不做通敌叛国的走狗。我们华州人要抗争到底，抗争到底！冥顽不宁。既然如此，你们就在龙颜之下化为灰烬吧。东海龙王，小贝，我撑不了太久，如今只能靠你来召唤我的另外3位兄弟了。和我兄弟4人之力，说不定有抗衡的希望。我该如何召唤？就像你召唤我那样，唤出他们的真名：敖秦、敖润、敖顺。华州晚辈洛晴，恭请3位龙王敖秦、敖润、敖顺现世。太好了，有3位龙王树柱，我们一定能撑下去。没错，这场擂台赛我们还有机会。白痴，就凭4位神明也想拦住整个龙族，痴人说梦。林峰说的对，你们不过是在苟延残喘罢了。周旋，哪怕是你，面对这种局面也没有任何办法了吧？不行啊，这群孽龙的数量太多了，单凭我们兄弟4人实在难以招架。
大哥，我快要顶不住了！大哥，我也不行了呀！周旋，你还没想出办法吗？周旋，他还能想出什么办法？哼，一个走了狗屎运的家伙而已。再不投降，你们全都要死！这就是与我北欧连州作对的下场。大人，到时候我给您做先锋。你们似乎高兴的有些太早了。什么？你们竟然还活着？只不过是与这位沟通多费了些时间而已，让你们久等了。你那是什么龙？那是什么龙？怎么可能？不是说四海龙王就是华州最强的龙了吗？那条龙的气势，为何连尼德霍哥都压得下去？到底是没见识的外邦蛮夷。四海龙王确实是我华州龙族翘楚，但要说到我华州最强之龙，那便只有那自开天辟地之初的万灵之长祖龙。你这群长了翅膀的大蜥蜴，在祖龙的龙威面前，好像只能瑟瑟发抖啊！罗洛先生，不要怕他，就算那祖龙再强，也不过只有这一位神明罢了，在尼德霍罗的龙族大军面前，一样是寡不敌众。没错，那祖龙说到底也只是一位神明罢了，在尼德霍格的龙族大军面前不足为惧。给我上！周旋，你就让祖龙应接这一击吗？放心，祖龙之所以称为祖龙，正是因为他是万灵之长，龙族之祖。幻觉，这一定是幻觉。华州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龙？不，这不可能，这不可能！华州明明是个文化贫瘠的州，像你们这种只知道四处劫掠的野蛮人，又如何懂得华州内蕴的博大精深？正好今日，就用你们来告诉全世界，华州再不是那个任你们欺辱的华州，华州不是你们这些宵小之辈能撒野的地方。不，我的尼德霍格！本次族战擂台，华州胜，北欧连州半数国运划归华州。周旋，看在同僚一场的份上，你就饶了我这一次吧。林峰，你为了一己私欲，私自代表华州开启国战，如今我要剥夺你作为华州参赛选手的身份。应该的，应该的。等回了华州，我一定痛改前非。回华州，林峰，你是不是有点想得太好了？这有哪里不对吗？像你这种通敌卖国的败类，竟然还想回华州？你不是想加入北欧连州吗？从今日起，你就不再是华州人了。不，周旋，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是我一时鬼迷心窍。你给我个机会，给我个机会让我回华州，我给你当牛做马都行啊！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天道使者，华州选手周旋，你有什么事吗？作为此战的胜利者，同时也是华州的代表，我要将一人逐出华州。你已经连胜2场，可以代表华州提出这个要求。前华州人林峰通敌叛国，利用自己华州代表的身份私自掀起国战，妄图帮助北欧连州吞并华州。现剥夺林峰华州人身份，逐出华州，永不受华州气运庇佑。林峰，逐出华州！不，我周旋，我错了。我们走吧。罗洛先生，您看我加入北欧连州这事，滚！不，你们不要抛弃我，我真的错了。哟，这不是要去狠狠教训华州的北欧连州代表吗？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哼，不过是一时大意，被那周旋阴了罢了。输了就是输了，天道使者见证，还要嘴硬，那还不是你们英州开的好头？我早说了华州不好对付，如今你们相信了？行了，不要再吵了。华州发展的太快了，不仅英州，就连北欧连州一半的国运也被他们夺走了。继续这样下去，我们迟早被华州个个击破。下一战，不管我们谁出手，都必须拿出点压箱底的本事来，一定要彻底把那个周旋按死。说的倒是轻巧，但是我英州3御神的实力你们也是知道的。当时那周旋唤出的天庭，你们应该也都有所耳闻。
纯粹的擂台战已经很难拿下他了。没错，尼德霍格陛下率领的龙族也败在了那周旋手中。那小子到底还有多少手段，简直防不胜防。下一站，我澳洲会出手。如果是奥林匹斯众神出手，想来拿下华州不是什么难事。这次澳洲会派出10大泰坦，并且由大地母神盖亚亲自带队，而且还会使用大地母神的权能将战场锁定在华州境内。这个方法好，这样就算那周旋还有华招，召唤出的神明在华州作战也会束手束脚。以泰腾神的实力，在这种优势下赢定了。周旋、华州，你们从我们手中夺走的一切都会吐出来。经此一役，华州应该能有长时间的安稳日子了。周旋，华州能有今天，都是多亏了你啊！我身为华州人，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哎，周旋，你太谦虚了。我们已经决定了，授予你华州英雄的称号，以后华州所有关于诸神竞技场的事务都交给你主持。我实在是受之有愧。周旋，你不必谦虚了，以你对华州的贡献，这些奖励还远远不够。没错，这些奖励都是你应得的。那我便却之不恭了。周旋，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我要向其余州发起擂台战，用诸神竞技场把他们从我华州夺走的东西全部拿回来。快点！哎，我可不是吹，我二舅的姑妈的妹妹的远房表姐的女儿，真跟周旋是同窗，周旋还给他写过情书呢。拉倒吧你！你怎么不说周旋是你女婿呢？哈哈，他要真是我女婿，我以后出门都得横着走了。值班期间不要在这里吵吵闹闹，像个什么样子？队长，有周旋在诸神竞场帮我华州镇守，还有什么不开眼的州敢来冒犯？是啊，队长，你也来一块歇会儿吧。有周旋在，我华州就是无敌的。那是什么？巨人，是巨人！敌袭，是巨神来袭！让周旋来见我，不然我就从这里开始毁灭整个华州。接到紧急警报，澳洲的参赛选手帕格罗斯带着他召唤的神明来到了华州的边境。澳洲这是什么意思？难道打算不通过诸神竞技场直接攻击我华州？周旋，你怎么看？这帕格里斯召唤的是什么神明？资料显示，他召唤的神明是奥游神话中的大地母神盖亚，然后因为盖亚的特殊性，他能够召唤出盖亚的12位子女，也就是传说中的12泰坦神。周旋，这次的敌人实力恐怕远在英州和北欧联州之上，你有把握应对吗？12泰坦神加上大地母神盖亚嘛，确实是名气强大的对手啊。不过要说到巨神，我华州也有，我马上动身前往边境，我倒要看看这帕格拉斯葫芦里卖的什么药。消息已经传递出去了，你的要求我们已经满足了，你还想要怎么样？我警告你，你不要太嚣张，这里是我华州边境，你要是敢乱来，等周旋来了，有你好看的。没错，这里是我华州的边境，轮不到你这个澳洲人撒野。不过是赢了区2场擂台赛而已，竟然就让你们这些华州人自信到这种程度了。你们莫不是忘了，在诸神竞技场之前的对局中，你们的选手盆腹在其他州面前卑躬屈膝的模样了。我华州有句古话叫士别3日，当刮目相待。你们这些外州之人，之前趁着我华州神明尚未复苏，来我华州耀武扬威。如今我华州众神已在周旋的接引之下复苏，迎接你们的只会是迎头痛击。嘴硬的家伙，你难道没有想过，周旋现在并不在你面前，掌握你生死的是我？队长，华州边境何时轮得到你这澳洲野人来放肆了？周旋，你终于来了，我还以为你要继续像只缩头乌龟一样躲着。你们澳洲人除了趁人之危以外，还会点别的手段吗？你是知道华州内部有我坐镇，才特意选了边境吧？狂妄的小子，你可知道你现在是在对谁说话？当然知道，一个澳洲野人罢了。你以为自己击败了英州和北欧联州的废物就天下无敌了吗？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我澳洲太苍神的厉害，让华州认清楚自己的地位。徐伯利翁，动手！周旋，小心！泰坦，巨神，我华州也不是没有，出来吧，巨神，方风至。多少年了，想不到竟然有人能召唤我。这位神明是？他是我华州的巨神，曾经跟随传说中的大禹一起治理水患，是华州古老的守护者。小辈，你唤醒我所为何事？晚辈周旋，如今诸神竞技场开启，外州屡犯我华州，区区一个外州伪神也敢来我华州放肆，给我死来！狂妄！只有我澳洲的太躺神才是真正的巨神。
许破里翁乃是12泰坦神中的天空之神，掌握天空与狂风的全能，你们就死在这片风暴之下吧！什么？这怎么可能？没有人能在许皮里翁的风暴下安然无恙。一阵轻飘飘的云朵也敢自称风暴？你这是什么妖法？不对，是那位神明的力量。他到底是什么神明？席卷大地的风暴，与那曾经席卷整片世界的汪洋大海又如何呢？你什么意思？上古年间，整片华州都曾陷于汪洋水患之间，当时席卷过整片大地的狂风又是何等暴烈，而防风氏就是在那片汪洋、那阵狂风之下庇护华州人族的守护之神。那场酷烈的风暴尚且打不垮他，区区天空之神又如何？如此外强中干的泰坦也敢自称巨神，当真是给巨神一族丢人！帕加索斯，还有什么手段，尽管使出来吧。好，是你逼我的，那就做好准备吧。接下来你要面对的将是司掌生命与寿命的巨神伊阿珀托斯。一切生命的寿命都将由他书写，一切生命的寿命都在这位泰塔神的掌握之中。这生命与寿命的神明，这全能也太可怕了吧！我华州的巨神应该能赢吧？方锋氏恐怕不是他的对手。什么？伊阿普特斯，让这华州的伪神好好见识一下你的神力吧！他到底做了什么？唉，方锋氏最大的弱点就是短寿。在传说中，他因为庇佑民众，导致没有及时回应大禹的传唤，最后死在了大禹手中。小贝，我只能帮你到这里了，剩下的就要靠你自己了。前辈，保重。周旋，这下你还有什么手段？不过你不必担心，以伊阿珀托斯的手段，你的死亡不会有任何痛苦，只要短短几秒，你的生命就会像烛火一般消逝。司长生死倒确实有些棘手。不过很可惜，我倒确实知道一位无惧生死的巨神。无惧生死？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怎么可能会有超脱生死的巨神？你少在这里装神弄鬼了！放心，等杀了你，澳洲会好好接管华州的一切的。你没见过，只不过是你孤陋寡闻罢了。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何为无惧生死。出来吧，我华州的巨神刑天！我华州的巨神又岂是你们这些化外之徒可以想象的？区区生死，不过芥末之极罢了。出来吧，巨神刑天！轩辕还没有结束，我还没有输。这怎么召唤出了一个没有头的神明啊？周旋，这就是你的倚视，一个连头都没有的神明，看起来还是个疯子。就靠这么个疯子也想击败伊阿珀托斯，痴人说梦。小贝，我且问你，轩辕他如何了？轩辕皇帝击败您之后，一统了华州，繁衍至今。这样啊，轩辕那家伙竟然成功了，不愧是击败了我的男人。小贝，你召唤我又是为了何事？前辈，如今诸神竞技场开启，外州趁我华州文化断错，大举入侵，如今更是绕过诸神竞技场，侵犯我华州边境。岂有此理！这群宵小竟然敢犯我华州！前辈，敌人就在眼前。你们这群外族宵小，准备好受死了吗？就凭你这么个连脑袋都没有的残疾神明也敢叫嚣？伊阿珀托斯，把他的寿命全部取走，让他彻底化为一具动弹不得的尸体。伊阿珀托斯，动手！让他彻底成为一具动弹不得的尸体。哼，在伊阿珀托斯的全能面前跪下吧，华州的伪神！这怎么可能？为什么你一点事都没有？我已经说了，刑天前辈是超越了生死的巨神，你那伊阿珀多斯的全能再强，也不可能对已经超越了生死的刑天起作用。有意思，剥夺寿命的能力吗？但是很可惜，我已经死过一次了，又怎么可能再死第二次？一个已经死去的神明，为什么一个死去的神明还能行动，还能被召唤？这不合理。因为驱动刑天的从来不是生命，而是意志，是不屈的意志，是反抗的意志。当然，
这种意志不是你们这些化外之徒可以理解的。不，亚普托斯，快躲开！番邦伪神竟然连我一击都接不下，无趣，实在无趣。刑天前辈的力量强横，如何是这些伪神能够理解的？这是理所应当的。你还有什么手段？可恶，没想到连伊阿陀斯都败在了你手里。不过一个没有头颅的神明，终究不可能战胜我。一个没有头颅的神明，不过是个无脑莽夫罢了。在智慧之神科俄斯面前，你的缺陷将被无限放大。智慧之神科俄斯，这又是哪位神明？12泰坦神中，智慧与理性的象征，代表了宇宙的理性与方向。刑天头颅被斩，本就只靠着一腔义气在行动，面对这种神明很难抵抗。什么狗屁智慧之神，给我死！我是谁？我这是在干什么？你是一尊愚昧的伪神，只有萧王能够解决你的困惑，让你重获新生。你说的对，我早就该死了。哈哈，终究不过是一个只会使用蛮力的莽夫，在科厄斯的智慧面前不足挂齿。能够这么快就洞悉刑天的弱点，并且做出针对，难怪澳洲派了你来。你比之前英州和北欧联州的选手强得多。我也确实没想到你竟然能逼出科俄斯周旋，看来你之前连战田胜不是靠运气。不过很遗憾，你的神话就要在这里终结了。终结？那倒是未必。我其实也想看看所谓的智慧之神到底有何种超世脱俗的智慧，比我华州至圣先师又如何？你又要召唤哪位神明？晚辈周旋，恭请华州至圣先师孔圣人。晚辈周旋，恭请至圣先师林凡。逝者如斯夫，不舍昼夜。学生周旋，见过圣人。不必多礼，你既然唤我，当是遇到麻烦了吧？圣人明鉴，外寇入侵，还请圣人出手救我华州百姓。自然，地狱外敌，当仁不让。哈哈哈，刚刚召唤出一个无头的莽夫，现在又来一个老头。凭这么个老头，你想怎么对付科厄斯？君子怀刑，小人怀惠。刚刚那是什么？介绍一下，这位乃我华州至圣先师孔圣人。什么狗屁至圣先师，装神弄鬼！科厄斯，杀了他！我是谁？你是一尊愚昧的伪神，只有萧王才能解决你的困惑，让你重获新生。不好，又是这招！他想让孔圣人也自杀。别急，就这点伎俩，可奈何不了至圣先师。怎么回事？为什么他还不动手？子不语怪力乱神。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他能摆脱科厄斯的控制？静而后能定，定而后能安。以至圣先师的定力与智慧，又如何会被你这小小的幻惑之术迷惑？想不到华州竟然有如此智慧的神明。不过你可知道，科厄斯在12泰坦神中并不以战力著称。你还有什么手段，尽管使出来吧。今日我周旋全部接了，就要让你澳洲输得心服口服。好，痛快，出来吧！丰饶女神瑞亚。这竟然是一位女神！竟然是这位吗？这下麻烦了。周旋大人，你认识这位神明？丰饶女神瑞亚，象征大地丰饶母性的女神，同样她也是神王宙斯的母亲，号称诸神之母。竟然是神性如此之高的神明！孔圣人，您与这位的相性不好，不如先行离去，剩下的让我来安排吧。好，既然是你在主理这次比试，一切便听你安排。你竟然主动放弃了那位强大的至圣先师！说实话，我其实并不确定瑞亚会是他的对手。
我华州是礼仪之邦，至圣先师有自己的矜持，跟一个女神计较，太过丢人了。这么说来，你已经想好了怎么对抗瑞亚了？想要抗衡众神之母，当然也要请出我华州的女仙之首。想要抗衡众神之母，当然也要请出我华州的女仙之首。女仙之首，从未听闻华州有如此人物。难道是你之前召唤的那位太阴星君？太阴仙君确实强大，也是华州赫赫有名的女仙。但要是说到女仙之首，这位还差了点意思。什么？华州竟然存在比那位太阴天君还要强大的女仙？希望瑶池降王母，东来紫气满函关。华州晚辈周玄公请西王母娘娘降临。华州晚辈周玄，拜见西王母娘娘。情况我大概了解了，想不到太阴、杨姐先后下界，竟然还不能打消这些外族的狼子野心，果真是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对付这些异族，就要斩尽杀绝的好。周玄大人，这西王母娘娘不是女仙之首吗？怎么说起话来这么凶残？你有所不知，这西王母娘娘在成为女仙之首前，可是掌管瘟疫和刑罚的杀神。果然女人得罪不得。你就是想要侵占我华州领土的外来之神吧？模样看着倒还算周正，来我身边做个捧花侍女，绰绰有余。大胆！你这不知所谓的野神，竟然敢如此羞辱众神之母！众神之母，就是我那前辈女娲娘娘都不敢如此自称。你这番邦小神，本事不大，口气倒是不小。我无意与你争斗，但既然是澳洲子民的请求，我也不得不与你一战。这份慈爱和母性，倒确实有几分女神风范。可惜，今日你与本宫为敌，注定只有败亡一途。外神，你纵容麾下子民侵入我华州，劫掠我华州百姓，今日本宫便要与你算算账。我并不乐意看到战争与伤害，但是澳洲的子民对我来说更加重要，所以我只能对华州的孩子们说声抱歉了。司掌土地的权能，平平无奇。还有什么手段，一一使出来吧，不然本宫怕你没有施展的机会了。这次是丰饶之力啊，不过可惜，本宫最不怕的就是这种生命之力。我都说了，西王母曾经是执掌瘟疫的神明，竟然还妄图用生命之力对付她，不是自寻死路吗？你的手段到此为止了。既然你的表演结束了，就该轮到本宫了。等你魂归神界之时，可要记好了，杀你的人是本宫。狂妄的伪神，区一个发簪也想击败瑞亚大人。王母娘娘，这就要用这招吗？未免有些小题大做吧。对付这些异族，就该一下打断他们的脊梁骨，让他们这辈子都不敢向你龇牙。什么意思？那发簪到底有何古怪？有何古怪称不上，你只要知道，那天上的银河就是这只发簪划出来的。什么？竟然会如此强大！身为众神之母的瑞亚大人，竟然连反抗都做不到。这就是我华州的女仙之首，帕格洛斯。你想认输了吗？我承认，这位西王母大人是十分强大的神明，但是这样就想让澳洲认输，还远远不够。特梅斯大人乃是正义与秩序的化身，司掌公平、法律、秩序的女神，就让她来领教一下西王母的高招吧。无趣，就连那所谓的众神之母都如此残弱，本宫罚了，剩下的事你自行处理吧。周旋，恭送王母娘娘。周旋，你是什么意思？竟然要如此羞辱我吗？明明有强大的西王母，却不愿意驱使。王母娘娘就这个性子，我可得罪不起她老人家。她不愿意做的事，天王老子来了也没办法。只能说，
你召唤的神明太让他失望了吧？该死，你一定会为你的狂妄付出代价。至于特密斯，司掌公平与法律的神明，我华州也不是没有。不管你召唤出哪位神明，都不会是特弥斯大人的对手。拭目以待。别再藏头露尾的了，周旋，唤出你的神明。晚辈周旋，请包青天下界。不对吧，周大人？这召唤出来的不是神明吧？周旋，你到底想要干什么？竟然召唤出一个凡人敷衍我吗？他可不是凡人，浑身上下没有一丝神威，不是凡人又是什么？算了，既然你执意要输，那我便成全你，天弥斯大人，杀了这个凡人。人类，你可知道这是诸神的战场，不是你这个凡人可以参与的。我观你正气凛然，为何会为虎作伥啊？人类，你在胡言乱语些什么？我有说错吗？你身为正义女神，却纵容自己的崇拜者欺凌弱小鱼肉别州百姓，甚至亲自出手，成为他们掠夺别州的助力。如此行为，不是在为虎作伥？该死的人类，就凭你区区肉体凡胎，怎么敢妄言我的正义？周旋，你召唤的这个替死鬼已经没了，不要再藏着掖着了，拿出你真正的底牌。哦，你确定？什么意思？我观你一身正气，本想着劝你弃恶从善，想不到你竟然如此不知好歹。既然你执迷不悟，本座倒也懂得一些拳脚。你既然不分好歹，就由本王来审审你的善恶功过。他刚刚分明还是个凡人，为何突然变成了这样恐怖的形态？包青天，他在我华州还有另一个名字，司掌九幽，手握生死簿的阎罗王。什么？好浓厚的死气，原来你是来自冥界的死神吗？死神？本王座下的勾魂小鬼罢了。你的意思是，你能驱使死神？本王座下勾魂小鬼不计其数，区区接应生死的小事，又何须本王亲自出马？我不管你是什么死神或者阎罗王，在公理和正义面前，你都要屈膝下跪，善恶裁决。就算是阎罗王又如何？在特梅斯的天平之下，哪怕是主神来了，一视同仁。司掌生死的冥界神手中的血债不会少。你太天真了，阎罗王司掌生死不假，但他可是不入轮回不沾因果之身，更不要说什么善恶了。阎罗王眼中只有公正。怎么会这样？我明明感受到了你身上的滔天死气，你这样的神明，为何没有被断罪天平惩罚？哼，满身罪孽之人竟然还想审判他人，真是滑稽可笑。本王今日便让你看看何为真正的审判。你来。四儿等这般满手鲜血的正义之神，也敢堂而皇之的审判他人，当真是滑稽可笑。今日本王便让你看看何为真正的审判。笑话，一个满身死气的亡灵也敢说要审判正义之神，我倒要看看你能弄出什么名堂。没错，竟然妄想审判正义之神，就算你是阎罗王又如何？等着被神威反噬吧。这滔天的血海所化的生死圈，皆是你纵容澳洲人掠夺他州造下的杀业。身为正义之神，却对自己的子民犯下的累累奥刑不闻不问，你到底公正在何处？正义在何处？这发生了什么？为什么我的神力在流逝？卑鄙的华州人，你们到底用了什么阴险的手段？阎罗王不是已经说得很明白了吗？你身为正义之神，却纵容麾下子民行欺凌弱小、劫掠他州之事。如今你的所作所为都在生死簿之上，天道昭示，皆是因果报应。什么狗屁因果天道？我是众神之父承认的正义之神，我的所作所为都是正义，无人能质疑。冥顽不宁！不，我才是正义之神，应该是我审判他人才对。不，特弥斯大人，是非不分，颠倒黑白，助纣为虐，为虎作伥。
你还是回神界好好反省自己的所作所为吧。帕格拉斯，特梅斯已经输了，你们澳洲还有手段吗？该死的华州人，只会用这些下作的手段。下作？阎罗王大人不过是将他的所作所为交于天道审判罢了，是非公论，自由天道定夺。周旋，不要以为这样你就赢了。继续吧，今天我就要把你的12泰坦全部送回神界。狂妄的小子，希望一会儿你还能保持这种自信。你尽管出手，我华州的底蕴，不是你们这些外州蛮夷可以想象的。好，好，好，阎罗王是吧？区区一个冥界死神罢了，准备受死吧！放马过来吧！出来吧，摩涅多斯卫啊！周旋，摩涅德瑟孙是12泰坦中执掌记忆全能的智慧女神，她是记忆的化身，她是所有艺术与历史记录的精神源头，而她的能力，就算是司掌生死轮回的阎罗王，也不要想幸免。竟然是能玩弄记忆的女神，阎罗王大人，千万要小心了。这手段听起来倒是新奇，就是不知道是否与孟婆那孟婆汤一般神妙。恐怕强度不会是孟婆汤能够比拟。无妨，让本王好好体验一番吧，让本王见识一下吧。你这番帮外神的手段，比奈何桥上的孟婆又如何？狂妄的冥夜之神，就让你见识一下摩涅纳瑟斯大人的手段。请您出手吧，摩涅达苏斯大人，为帖梅斯大人报仇雪恨。我虽然不是好战之人，但我的几位姐妹兄弟都败在了你们手中。若是继续对你们心怀慈悲，恐怕不仅对我奥林匹斯神界，对澳洲也会是灭顶之灾。我只能对你们出手了。番邦外神，不要再婆婆妈妈的了。自你选择代表澳洲出战之时，就已经站在了华州的对立面。自我粉饰成没有争斗之心，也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你说的对，我与你本就是势不两立。那就请你让我尝一尝你的记忆吧。这是，哈哈哈哈！司掌轮回又如何？只要你脑海中还有记忆存在，就避不开这一招。这到底是什么手段？你也不曾见过，对吧？摩涅德瑟斯大人是记忆之神，凡是被他的卷轴密咒，就会一直沉沦于过往的记忆之中。哪怕是神也有自己的执念，也有自己的因果。这下过往的一切都会在此刻成为他的绊脚石，让他永久沉沦在自己的回忆中，无法自拔。倒确实是好手段，对阎罗王这种凡人成神的神明，恐怕更具杀伤力。周旋，我知道你肯定还准备了其他的神明，早点做好召唤准备吧。这阎罗王已经没救了。周旋，唤出你其他的神明吧。这阎罗王已经没救了。你就这么自信？你尽管尝试，在莫涅多斯撒的力量面前，一切都只是徒劳罢了。阎罗王大人，阎罗王大人，您快醒醒，不要沉溺于过往的回忆了。于您而言，万千岁月也不过是弹指之间罢了。哪怕是曾为包青天的人间种种，也不过是过往云烟罢了，无需介怀。过眼云烟，没用的。过往之所以能成为人心中放不下的枷锁，正是因为其中蕴含着本人无法跨越的过去。这一点，不管是人还是神都是一样的。这份痛苦，没有任何人、任何神可以过免。你说的没错，无法改变的过去，确实是不论人神都难以跨越的障碍。你既然也明白这一点，就应该知道这一局胜负已定。我们的过去确实有无法跨越的痛苦，但是我们的未来却可以填补。在我华州，神之所以为神，不仅是因为他的能力，更是因为他承载了华州这么多年来万千百姓的认可。正是因为有这些百姓的信仰与认可，才能构筑出真正的神明和神性。你想做什么？我今日便让你看看我华州之神与你们这些外邦高高在上的神明有何不同。今日我便让你看看我华州之神与你们外邦神明的不同之处。你想做什么？阎君好比森罗殿，善恶分明不非亲。本王乃十殿阎罗。不对劲，你是怎么做到的？竟然能沟通迷失在记忆长河中的神明？摩涅斯神，快阻止他，不能让他继续了。迷茫的羔羊啊，继续沉湎于长河的回忆之中吧。只有在这里，才会给你永恒的宁静，不需要再忧心于世间或者神界的一切，唯有永恒的沉沦。本王是包拯，本王到底是何人？没错，就是这样。这就是凡人成神的弊端，你永远无法割舍你的过去。你就是不纯净的神明，
像你这种不纯净的神明，又如何能打破回忆的困扰？你们这些外人根本就不明白。不明白什么？周旋，事到如今，你还想负隅顽抗？人的过去对于神明来说，并不是什么不纯净、不光彩的过往，相反，正是曾经为人的过往，才显得他们的神性更加高洁而伟大。你在胡言乱语些什么？人性如何能与神性相提并论？我华州之神皆来自人间，所以只要香火不熄，我华州哪怕文化断层，也能呼唤出那高居9天之上的神明。阎君，苏醒吧！不管是曾经的包青天也好，如今的十殿阎罗也罢，都是您的一部分。装神弄鬼，就凭这种程度也想打破记忆长河的封锁？休想！阎罗天子坐森罗，夜进台前照善恶。阎君，苏醒吧！吾乃十殿阎罗之阎罗王，奉玉帝敕令，赏善罚恶，人间包拯为吾，因私阎君亦为吾。不可能！区一个凡人深深而成的神明，为什么能突破摩涅陀死亚的记忆长河？区人世百年，不过阎君亿万年受禄的过眼云烟罢了，又有什么可介怀的呢？不，我不相信！摩涅陀斯离大人，继续，再试一次。这一次，将他的神魂永久的封印在记忆长河中，让他永生永世都不能摆脱。雕虫小技，还想对本王用第二次？区凡尘100年的记忆，本王既然已经释怀，又怎么会再陷入其中？不行，他的神魂已经稳固的如同磐石，我完全没有办法影响。这怎么可能？就算是神王大人在您的力量下，也会失神才对啊！我也不知道，他的神威虽然比不上宙斯，但是神魂的稳固却远超宙斯。恐怕任何迷惑类型的能力都没有办法撼动他的心神了。你已经出过招了，那接下来就轮到我出手了。罚恶！不好，又是这一招，威力甚至比之前还要强盛。莫涅迪斯威大人，快躲开！特梅斯大人就是倒在了这一招之下。我躲不开，这一击锁定的是我的神格。阎君吗？华州的神明果然强大啊。周旋，阎君有何交代？你虽然助我突破了那位神明的记忆长河，但我的神力也已经消耗殆尽了。连战2人，我也到此为止了。接下来的战斗需要你自己想办法了。阎君一路走好，还请阎君放心，我定不会堕了华州的声名。华州有你这么个后生在，当真是家国之幸。想不到为了解决你这阎罗王，竟然付出了忒梅斯和摩涅毒斯威2位大人作为代价。你那12泰坦还剩下几尊？哦，已经折损了半数了啊！周旋，你不要得意。我承认你唤出的神明确实超乎了我的预料，但是之前的泰坦都不是精通战斗的类型。哦，这么说，这一次你要派出一位好战的泰坦了。没错，这一次我将唤出一位强大且好战的泰坦，他的强大将超乎你们所有人的想象。那他最好如你吹嘘的一般强大。很快你就会见识到，并且你也会用自己的恐惧牢牢记住这位大人的身影。出来吧，海洋之神俄克埃努斯！想不到你竟然到了呼唤我的程度，前面的兄弟姐妹们都已经倒下了吗？俄克埃诺斯大人，这次的对手实在非同凡响，敌人强大的超乎想象，那消失在历史长河中的华州神族实在是难得一见的强敌。我只能斗胆请出您，希望您用您伟大的力量惩戒这些冒犯泰坦神辉光的僭越者。竟然是海洋之神吗？这不对吧？我记得澳洲的海洋之神是那传说中的3位至高神之一的波塞冬啊，为何这位也是海洋之神？孤陋寡闻的华州人。不过你们不知道，俄克阿诺斯大人也是正常。确实，如今的海洋之主确实是3位至高神之一的波塞风大人。在他面前，就算是俄克阿诺斯大人也要光芒黯淡。定是在波塞冬大人诞生之前，这世间万千汪洋的主人乃是俄阿纳什。说的这么冠冕堂皇，实际上不就是个被波塞冬赶下神座的失败者？在泰坦神战中，面对强大的波塞冬，自己主动放弃了海洋之神的权柄。狂徒！俄克阿诺斯大人的谦虚又岂是你能明白的？只不过是确信了波塞冬大人比自己更合适，才选择退位让贤罢了。面对比自己强大的存在，只敢唯唯诺诺的选择退却，还好意思自称海洋之主，当真是不要脸皮。与我华州那位水神相比，可差得太远了。哦，你华州也有水神？以我对华州的了解，你不会是在说那位传说中的水德听君吧？你竟然还知道水德星君，看来你们对华州也不是一无所知。不过我要召唤的这位可不是水德星君。什么？
华州还有水德星君之外的水神？上古年间，我华州曾有水神怒触不周山，他的凶蛮酷烈，才配得上强大且好战。晚辈周玄姑请水神共工献世。好霸道的神威！这股威势，恐怕能跟波塞冬媲美了。俄克安诺斯大人，您能打败他吗？这般狂躁的神威，恐怕很难对付。是谁在呼唤我？共工大人，华州晚辈周旋在此，是我将您唤出。小辈，你将我唤出，是要我帮你杀人吧？哈哈哈哈！我在神界待了不知多少年，骨头都快生锈了。你来的倒是正好，给我说说你要杀谁，我都帮你动手。共工前辈，如今诸神竞技开启，外州趁我华州文化断错，趁虚而入，掠夺我华州气运，致使我华州不知多少百姓流离失所。如今澳洲再次来犯，更是唤出了曾经司掌天下汪洋的水神俄克阿诺，特请您下凡与之一战。岂有此理！真是岂有此理！这些外族人竟然如此胆不包天！当初与颛顼一战之前，我就应该走一趟外州，将这些如毛云血的化外之徒杀个干净。你就是那所谓的水神，阁下就是共工。华州神族果然不容小觑。什么档次的玩意儿，也敢和我并称水神？你到底是华州一地的水神，而我是澳洲的水神，你我井水不犯河水，只不过名号重复罢了。哈哈哈哈哈！名号重复，哈哈哈哈！有我在，这世间的水神便就只能有一人。你这欺世盗名的伪神，给我死了！这天下有也只会有一个水神。华州水神，你太过霸道了！就算是波塞冬，也未曾完全剥夺我的权柄。哼，什么波塞冬、波萨西，又是哪根烂蒜，也配跟我比？我乃共工华州上古水神，火神祝融之子。我曾与人皇竞逐，也曾怒触不周山。似尔等这种唯唯诺诺、低三下四的神明，有何资格与我并称？华州水神，你违背了水的天性。水应当是柔和与生命的象征，应当是万物风沙之源泉。那是你外州之水，在我华州，水既是万物风沙之源泉，亦是万物生存之考验。受了水的恩泽，也要承受水的考验，过了考验，才配继续生存。这也是我华州人绵延万载、坚忍不拔之志的来源。如何？你只知道水的柔软，却不曾听闻水的顽强与不屈，连自己的力量都分辨不清。就这种水平，也敢在我面前自称水神？为什么？为什么你的力量会如此强大？就算是波塞冬，也不可能拥有这么强悍的水之力。我不是早就告诉你了吗？你们这些番邦外神根本就不了解自己的权柄，所以你们软弱无能，所以你们麾下的子民欺善怕恶，欺软怕硬，哪怕能够逞凶一时，也不过是过眼云烟，稍纵即逝。不，这不可能！我是这世界汪洋大海之主，我不可能折损在自己的力量之下。你的力量，你不过是窃据权柄的小偷罢了。帕格里斯，你又输了。想不到华州竟然还有一尊如此强大的水神。这一轮我输得心服口服，不过我已经了解了这位共工的弱点，下一场我可不会再输了。哦，那么下一场你想要派出哪位神明？共工的神力和神威确实爆裂，水的破坏力在他身上展露无遗，就连俄克阿斯也不是对手。既然在水的破坏力上无法与你一较高下，那不妨就让我用水的至柔至善与你一较高下。有意思，看来你要唤出的泰坦神是那一位吧？没错，出来吧，万阳之母，泰西斯大人。有趣，竟然又来一位水神，怎么还嫌我刚刚下手轻了？再派一位水神来送死？公公大人，这位与刚才那俄切阿诺不同，虽然同为水神，但他的象征意味更甚，能力恐怕也更为诡异，您要当心了。管他有多诡异，也不可能是我的对手。小子，你且看好了，我是如何再斩一位神明的。我能感觉到你的情绪如同一团烈火在熊熊燃烧，你似乎充满了愤怒，但不只是针对我，而是针对这个世界，华州的水神。你明明拥有如此强大的力量，是什么让你忧心忡忡？装神弄鬼！
只会发泄蛮烈的莽夫。在万阳之母面前，你的一切暴力都只会是徒劳无功。不好，共工被带进对方的节奏里了，这样下去恐怕会输。这样下去，恐怕共工会输。不至于吧？共工大人那么强，不是刚才打败了一位水神吗？这个水神看着也就是能力诡异了一点，不管是神威还是神力，都比不上共工大人，应该无法战胜共工大人吧？无知的蠢货！那共工就算神威和神力在泰西斯大人之上又如何？他已经被泰西斯大人抓住了。只会藏头露尾的鼠辈，为何不敢与我一战？给我显出你的本体！我看你还怎么躲！你胸腔中的愤怒似乎越来越强盛了。等我宰了你，这股怒火自会平息。不要再继续无意义的争斗了。你的抗争，你的战斗早在数千年前就已经结束了。那份痛苦，那份愤怒，那份不甘，都应当一同埋葬在千年之前了。你这外神，休想乱我心智！我并没有乱你心智，我只是想帮你抚平那处创伤，抚平那些让你痛苦的难以自己的伤痕。你真的能让我平静下来？我是万阳之母，是仁慈与母性的象征。我的力量能滋养一切，自然也包括你心头的创伤。你无需忌惮，也无需犹豫，更不用愧疚。毕竟属于你的战斗早就已经结束了。与其如同孤魂野鬼一般在世间漫游，不如彻底结束这一切。结束一切？你是一个好孩子，你也是一个好神明。你已经足够尽力了，你没有对不起任何人。你的战斗也可以结束了。我的战斗终于可以结束了吗？哈哈哈哈哈！周旋，这一轮是我赢了，不愧是万阳之母，这份母性确实足以柔化万物。你既然已经察觉到了，那也应该明白，接下来的对局你很难获胜了吧？确实有点棘手，只要内心还抱有一丝人性的神明，应该都会被那阵柔软的水给无限放大，从而放弃任何抵抗的意志，最后和共工一样，心甘情愿地接受自己的败亡。你倒是看得很透彻啊。那么你打算如何做？是心甘情愿地低头认输，还是继续不死心地试探一番？我承认泰尼斯这位神明的力量十分棘手，可要是说毫无办法，倒也未必。哦，你还能唤出能抵抗泰寿司权力的神明？寻常神明自然不行，但在我中的，没错，正是你想象的那位，传说中的天生天赐1700界杀相，华州周旋，恭请三坛海会大神哪吒三太子降世。千年未曾下界，这世间改变倒是确实不小。晚辈周旋拜见三太子殿下。你不必多礼。杨戬回天庭复命时，与我讲了许多你的事，我还一直想着自己有没有机会见你一面。倒是不知道我有没有让三太子失望。没有，完全没有。周旋，你做得很好。你可知道待在天庭无法下界，看着那群化外之徒在华州耀武扬威，让我憋得有多难受。如今我终于有机会好好找他们算账了。今日此时，当可以让三太子大战一场。只希望这泰坦神不要太弱。好强悍的神威，这股力量恐怕只有你曾经与英州作战时唤出的那位杨戬才可以相提并论了吧？你倒确实识货，三太子殿下确实是与杨戬并称的天庭左膀右臂。不过单论神威而言，就算是那位水神共工那等强大的存在，也一样无法突破泰密斯大人的全能。你应该明白这点的吧？我当然知道。那你还要继续做这种无用功？无用功？你倒是可以让泰尼斯试试，看看他的全能能否影响哪吒。既然你自己找死，那我就成全你。泰西斯大人，出手吧！不对，我感受不到。
感受不到什么？我感受不到他的情绪，我感受不到他的心。这种感觉简直就像是在与一株植物打交道。这怎么可能？就算是神明，也应该存在情绪才对，为何会感受不到？原来如此，你就是靠的这种手段对付的共工啊。不过很遗憾，这种招式对我没有任何作用。为什么？这到底是为什么？我不是已经告诉过你了吗？三太子殿下可是莲藕化身，他连肉身都没有，你又如何感应他的情绪和他的心？什么？哦，对了，三太子殿下行事一贯有一种风格。什么风格？只杀不渡。我能感受到你的神性十分中正平和，想必你所代表的意象也是十分慈爱。你应该是一尊好神，只是被子民裹挟，成为了他们侵略别国的工具。澳洲的子民毕竟是我的子民，哪怕他们犯了错，我也没有办法置之不理。他们也是我的孩子。既然如此，想必你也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代替他们接受惩罚，也是我身为神明的职责，想来也是澳洲必须接受的代价吧。好，不愧是万阳之母。既然如此，那便接我一枪吧。泰西斯大人，不！重返神界吧，异乡之神！你的所有罪行与错误都将在真火中与你一同燃尽。帕格洛斯，你输了。泰西斯已经魂归神界，选出下一位泰坦吧。想不到就连泰西斯大人也会战败。你要是无神可遣，就尽快认输吧，这样也可以保留12泰坦的颜面。认输？周旋，今日就算把12泰坦全部拼光，我也不可能向你华州认输。出来吧，福伯大人，用您的神谕赐予这些狂妄的华州人最深刻的打击。想不到我12太唐神竟然到了要出场的地步吗？福伯大人，事到如今，我不得不恳求您出手了。毕竟就连泰西斯大人也倒在了这些华州神族的手中。华州神族的强大确实远超我们的想象，但是至少到如今为止，一切还可以挽回。我们没有输，毕竟只要大哥和母亲还在，我们就还有翻盘的机会。至于现在，就让我为大哥和母亲尽可能多的扫平眼前的障碍吧。我将为大哥和母亲尽可能更多的扫平面前的障碍。又是一位女神，当真是有些无趣了。我是下凡来打架的，可不是来欺负弱小的啊！你们澳洲的男神莫非都死绝了吗？竟然要一直派女神出来挡刀！三太子，切莫大意，这位伏逼可不是好对付的。周旋，你竟然认识福伯大人？掌控神域的女神，我自然认识。三太子，如果不出所料的话，她很可能可以预知未来，甚至在一定程度上影响未来。拨弄因果，预知未来，竟然掌握有如此大神通。好，那就让我见识一番你的实力。你的攻击将会打偏。有意思，竟然当真是拨弄因果的手段。此地当有雷暴降临。竟然还能唤出天雷！你虽然一介女流，但是却不容小觑啊！此地当再有天雷降落，你的神力也将紊乱，让你无法以神为护体。我的神力被某种未知的力量给干扰了。三太子殿下，当心！哈哈哈哈！就算是战力滔天的哪吒，面对能够操弄未来的伏羲大人，也不会有任何胜算。拨弄因果，改写现实，当真是好大的手笔。不过这般拨弄因果，恐怕付出的代价也不会小吧？那位伏波女神还能再来几次？能击败哪吒，就算是再大的代价也是值得的。击败哪吒？帕格洛斯，你有些想多了吧？你什么意思？三太子连自己的法身都未曾显露，你哪来的自信已经击败他了？什么？三太子的法相真身可都还未曾显露呢。什么？这不可能！你一定是在虚张声势。哪吒明明已经被天雷支落了，就算他神威强盛，没有神力护体，一样不可能挡住天雷。拭目以待。好，整整1000年了，终于又有机会开一开我这3头6臂的法相了。这是什么怪物？不，它不是怪物，这股神威
实在是太过惊人了。这波涛汹涌的力量，如同火山喷发一般磅礴的神力，简直不可能，连大哥都比不上他。怎么可能？一个华州的普通神明，怎么可能神力强悍的能比肩那位？福柏大人，拿下他，马上拿下他！他的神力应当反噬自身。这不对，他的位格已经远远超过了我，我没有办法干扰他的未来，甚至哪怕只是窥探他未来的一角，都会让灼伤我的双眼。这股神力实在是过于炽热。你既然可以拨弄因果，就帕加索斯，你还能召唤的泰坦不多了吧？你倒是看得明白，不过也无所谓，毕竟一般的神明也不会是这位哪吒三太子的对手吧？如果你怕了，尽管认输，然后退出我华州边境，回去告诉澳洲的其他人，敢于侵犯我华州，会是何等下场？周旋，我必须承认，如今的华州再也不是之前那个任人鱼肉的存在了。单单只有你知道，可还不够。我需要的是让这个世界都明白。华州现在、未来都不会是他们能够招惹的存在。你的野心令人惊叹。野心？我华州人从来没有所谓的野心，我们一直希望的都是一个和谐共处的世界。只是总有那么一些狼子野心的家伙，因为自身的贪念得不到满足，就将自己充满欲望的目光投向华州。对于这些人，我只能说，你敢伸出一只爪子，我就敢斩断一根。小子，说的不错，华州自古便是如此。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虽远必诛。帕加索斯，继续唤出你的泰坦吧！今日，我要让12泰坦都成为华州给予世界的宣告。过往种种，都到了该清算的时候。既然如此，哪怕为了澳洲，我也竭尽全力阻止你了。各为其主，生死亦各安天命。好，那就让我们这场战斗更加恢宏吧，让后世的所有人都将这场晃古绝今的对决牢牢铭记。千百年后，你我都将会是被传唱的史诗。出来吧，星辰之神，克里俄斯！帕加瑟斯，形势已经严重到需要你呼唤我了吗？克里俄斯大人，澳洲在短短1日内已经折损了9位泰坦了。特亚向来不擅长争斗，这么说，我就是大哥的最后防线了。虽然很不想这么说，但是您确实是那位面前的最后一位泰坦了。对手是谁？是英州那对创世兄妹，还是印州的3项神？或者说是北欧连州唤出了那位大神？都不是。我们的对手是华州神族。华州神族？这怎么可能？华州不是因为文化断层没有办法沟通神界吗？他们的神族应当都被隔离在了天庭和灵山才对呀。大人，今时不同往日了。华州出现了一位知晓消亡历史与文化之人，他的存在改变了华州的地位。英州、北欧连州都已经败在了他手中。原来如此，神王的预知没有出错。哪怕暂时沉眠，华州的神族也终归会苏醒，而各州对华州的错越剥削，都将迎来沉重的代价。大人，难道我们要认输吗？认输？不，我泰坦神族，哪怕战死也不会选择认输。华州神族，来一战吧！今日我既然代表泰坦神族，代表澳洲出战，哪怕战死于此，魂归神界，也不会选择认输。华州神族，来堂堂正正的一战吧！让我看看你们这些令神王都敬畏的神明是何等存在。周大人，那澳洲的神明是哪一位啊？克利罗斯，12泰坦神中司掌星辰的神明，传说中掌控银河的存在，曾经参与过神战，单以战力而言，恐怕是12泰坦中数1数2的存在。
居然这么强大，哪吒大人能赢吗？我不知道，但是这场战斗注定比之前的所有战斗都要激烈。传说中的星辰之神，那就让我看看你有什么本事吧！三头六臂风火轮火尖枪乾坤圈，你应当是华州神话传说中那位哪吒三太子吧？没错，我正是哪吒。你这外乡之神倒是有几分眼色。神王曾与我们言说过关于你们华州神族的一些信息，专门强调过有一些神明需要重点关注。那么想必我也在这重关注的名单上吧？自然，只杀不渡的天庭杀神，你的名气在其他神界也是不小。那还真是有些受宠若惊啊！所以要与你一战，我将竭尽全力。先接我一发流星火雨！不要让我失望啊，哪吒！至少不要倒在这一击之下！来得好，来而不往非礼也，给我回去！好一个乾坤圈！不过想用我的星辰之力攻击我，还差了一点意思。如此玄妙的周天星斗之力，就是不知道比天庭之上的那位北极紫薇大帝如何？等我击败了你，如果有机会，我会去找他讨教。击败我，那便先接我一枪，这一击定要你灰飞烟灭！难怪能击败伏笔，不过我还挡得住。看来你我想要分出胜负并不容易。那就不要再婆婆妈妈的了，下一击便结束你我的争斗。好，自从神战之后，我还从未如此痛快过。哪吒，你是个好对手。你也一样，我也许久未曾如此舒展筋骨了。这一枪，你我便分高下。这一击要是落下来，整个华州边境都会化为焦土啊！不要慌，有哪吒在，这种事不会发生。可是没有什么好可是的。相信哪吒，相信我华州的神明。好小子，周旋，你如此信任我，我当然也不会让你失望。就算是拼得粉身碎骨，这颗陨石我也会拦下来。我相信以三太子的力量，应该不至于因为区区一颗陨石就倒下。那是自然，你且看好了。怪物，真是个怪物，竟然连克利欧斯大人召唤的陨石都能挡住。克利欧斯大人，您还有余力吗？这小子太强了，不行，无论如何我也不能让他去阻碍大哥。克利欧斯大人，您要做什么？以这副身躯的所有神力加持，哪吒，我一定要打败你！克利欧斯大人，您这么做，就算赢了，您自己也会魂归神界的呀。事到如今，如果不能击败哪吒，我就算在下界苟活下来，又有什么意义？华州神族此次已经击败了如此多的泰坦，下一关就是我们最后的底牌了。而他们呢？别说是那传说中的三清四御、五方五老，如今就连一个哪吒我都拦不下来。面对这么恐怖的敌人，唯有将生死也一同押上。好，克里厄斯，你想与我同归于尽？哪吒，不要怪我，要怪就怪你们华州神族过于强大，我只能出此下策了。我敬佩你的勇气，不过想要让我给你陪葬，但这种程度的神威可还不够。给我起！可恶，我已经做到了这种程度，竟然还是不够吗？克里欧斯大人，不要再继续了，再这样下去，你哪怕魂归神界也要受重伤啊！三太子，你也没必要硬撑，克里欧斯已经点燃神火，神力暴涨，您只需要拖延片刻就能稳操胜券了。小子，其他事我都能听你的，但是这一战，出于对这异乡之神的尊敬，我不会退避，而是要全力以赴。乾坤圈，火尖枪，风雨轮，来！老伙计们，随我破敌！三太子，你没事吧？这异乡之神到底有些本事，我受了些小伤。确实没想到那克利克斯为了战胜您，竟然不惜燃烧神魂。
想不到我已经不惜代价做到了如此地步，竟然还是没有办法战胜他。哪吒三太子，难怪就连神王都千叮咛万嘱咐，让我们小心你，实在强大的超乎想象。抱歉，帕格洛斯，我不是他的对手。你已经做得足够好了，请不要自责。不，我只不过是个失败者，一如那场神战一般，我再一次成为了败者。不，克里欧斯大人，您不是失败者，您是12泰坦神，是我澳洲子民心目中的星辰之神。澳洲终归是走错了路啊，不过这样也未必是一件坏事。12泰坦的失败也许足够让你们明白，掠夺与伤害并不是一条正路。帕格洛斯，如果澳洲最后输了，你要明白，这是澳洲的决定导致的后果，不要去怨恨和仇恨任何人。我明白了，克里欧斯大人，我将谨遵您的神谕，但是至少在此刻，我还没有输。我明白，所以我只是告诫你，毕竟以母亲和大哥的性子，应当不会与你说这些的。好了，我的时间到了，恭送克里欧斯大人。这家伙倒确实是个好对手。三太子，您这伤不要紧吧？伤？什么伤？我可没有受伤。再来一位神明与我大战300回合都没问题。三太子，要不咱们还是不要逞强了，毕竟对方下一位出场的是谁，我大概能猜到，你也应该心里有数吧。管他来的是谁，我都能再战。你也不要磨蹭了，让那个澳洲人继续换神。今天小爷要打个痛快。哪吒，不要给人添乱。哪吒，不要胡闹，你这不是给人添乱吗？真君，你怎么下界了？我再不下界，哪吒这臭小子估计要赖着不走了。杨戬，你虽然是我师兄，但也不能乱造我谣啊！你还知道我是你缠老师兄啊？受了伤就老实点，跟我回天庭治，不要再在下界赖着不走了。我才没受伤，就算是再战300回合，我也绰绰有余。那你倒是再开个3头6臂给我看看。这法相真身可不能乱开，我还有留着神力对付后面的敌人呢。你连3头6臂都开不出来了，还要嘴硬？老实跟我回天庭！哎呀，师兄，我好不容易下界一趟，你就不能让我打个痛快吗？要是回了天庭，每天干那些当值点卯的差事，不是要了我的命吗？你这小子，少在这里跟我耍赖！我可告诉你，你要是现在不肯跟我回去疗伤，之后有你后悔的。切，我有什么好后悔的？你这二傻子，你也不想想，这12泰坦神固然强大，但是如今澳洲真正掌权的神明是哪？师兄，你的意思是？跟我走吧，之后有的是架给你打，希望到时候你不要后悔。哎，师兄，等等我呀！呼，还好真君下界了，不然我还真拿三太子没辙。想不到连战2名泰坦的哪吒，竟然会以这种方式退场，多少有些让人遗憾。怎么，帕嘎斯，你还真想正面打败哪吒？那恐怕你只能拿出你最后的底牌才能做到。你说的没错，不过事到如今，你也应该知道我下一个召唤的是哪位泰坦了吧？说实话，我已经等这一刻很久了，甚至从我来到边境开始，我就在思考，到底哪位神明能够与他一战了。那么想必你也有答案了吧？没错，想要与这位一战，那只能是掌控了相同权力的存在。除此之外，其他一切的神威也好，神力也好，法宝也罢，都不过是枉然。你果然很了解他。你都知道三太子的信息，我又怎么可能不会对你能召唤的神明做调查？毕竟那可是大名鼎鼎的克洛诺斯。好，看来这一战注定会惊天动地。出来吧，众神之父，前辈神王，永恒的时空之主克洛诺斯！出来吧，众神之父，前代神王，黄金年代的永恒时空之主克洛诺斯！已经过去多少万年了，竟然还有信徒会呼唤我。克洛诺斯大人，您虔诚的信徒央求您，请您出手，为了您的信徒，为了澳洲的子民，为了您曾经统治的大地，将您的力量挥洒下敌人吧。哦，可是我记得当宙斯推翻我，将我自奥林匹斯山击落之时，也是你们这些所谓的信徒在摇旗大喊，擂鼓助威呀。大人，今时不同往日，
您与宙斯大人的仇怨，在这么多年的时光洗礼之下，早就不是什么大事了。毕竟您是于时光中永存的伟大存在。你说的有些道理，我确实早就不再仇恨我的儿子了。但是我为何又要帮助你呢？因为仇恨，因为复仇。你应当知道，我就是时间的化身，任何仇恨、痛苦对我都没有意义。那您的妻子呢？您的兄弟姐妹呢？一整个泰坦神族呢？继续说。在您之前，泰坦神族已经尽数败于华州神族之手。人类，你成功激起了我的兴趣。那个打败我的兄弟姐妹的人在哪儿？他就在您的面前。华州人，就是你唤唤出的华州神族击败了我的所有兄弟姐妹，甚至我的妻子瑞亚也败给了你。当真是闻名不如一见，神王克洛诺斯，很荣幸能见到你。你说的没错，12泰坦已经尽数败给了我华州神族。华州神族，那传说中的天庭和灵山吗？虽然曾经听闻他的强大，但是始终未曾前去一探究竟。现在看来，当初就该前去看看的。你应该为自己曾经的行为感到庆幸。华州人，你说什么？我说，克洛诺斯，你应该为自己曾经不曾机探访天庭的行为感到庆幸。我听得明白，华州人，我是问你想表达的意思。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克洛诺斯？如果你敢去天庭，宙斯根本不会有机会推翻你，因为你会死在南天门外。狂妄的华州人！如果你只是想逗我发笑，那你成功了。你应该明白，我不是在开玩笑。华州人，同样的笑话，说第2遍就不好笑了。12泰坦，可还差一位不曾落败。我们华州人做事一向喜欢有始有终。克洛诺斯，准备好迎接你作为神明的漫长生命中的第2次失败了吗？克洛诺斯，准备好迎接你的第2次失败了吗？狂妄的小子，唤出你的神明吧，让我看看你的底气到底来源于何方。当然，你既然知晓我的名号，就应该知道，普通的神明在我面前出现，不存在任何意义。当然，为了对付你，我可是绞尽脑汁才想到了那位。来一较高下吧，看看谁才是真正的时光之主。中山之神名曰竹宁，是为昼，名为夜，吹为东，呼为夏，不饮不食不息，息为风，身长千里，在5里之东，其为物，人面蛇身赤色，居中山上。这么恐怖的威势，这到底是什么神明？是竹九阴，是位竹龙。周旋，你小子当真是滑头！西王母被你叫出来了都不够，竟然还把老夫拉出来了。竹龙前辈，非是小子滑头，实在是想要对付这位克洛诺斯，非您莫属啊。再说了，您老人家在这天地之间也看得够久了，也该活动活动筋骨了吧？哈哈哈，油嘴滑舌的小子！不过你说的倒也没错，想对付这家伙，确实没有比我更合适的人选了。你就是那位曾经统治奥林匹斯的神王克洛诺斯，对吧？哦，你认识我？老人家年纪大了，可不认识你们这些后辈了。我倒是和乌拉努斯打过交道，当初混沌初开之时，曾与他过了2手，给了他点小教训。什么？周大人，竹龙大人说的乌拉莫斯是谁啊？是克洛诺斯的父亲，曾经的天空之神，也是奥幽神族最早的父神。竹龙大人竟然连克罗诺斯的父亲都教训过！不要惊讶，竹龙大人在我华州可是最古老的神明之一，甚至能追溯到创世之初的古老神明。一个小小的乌拉诺斯罢了，收拾一顿很正常。我不管你说的是真是假，但是你竟敢如此蔑视奥林匹斯的神威，我就要给你一点小小的教训。唉，我这一把老骨头了，
竟然还要跟年轻人动手动脚的，也太为难神了。奇怪，竟然如此不堪一击。华州传说中最古老的神明竟然会如此脆弱，连克罗诺斯大人一击都扛不下来。周大人，这是怎么回事？为什么烛龙大人这么简单就倒下了？别急，静观其变。你们这些后生，当真是一点都不知道尊老爱幼，一上来就对老人家下这么重的手。这是时间全能，难怪周旋这么自信。这位烛龙竟然也是时间全能的掌控者，有意思，竟然是和我一样的能力吗？没错，烛龙司掌日月明晦，春夏秋冬，乃我华州的时间之神。那就让我看看你这尊华州的时间之神与我相比又如何？让我看看你这所谓的最古老神明还有多少的寿命能够变换。哎，老人家都说过了，要尊老爱幼。你怎么就是不明白呢？克罗诺斯大人，这怎么可能？克洛诺斯大人，发生什么事了？我的全能，我的时间全能在消失，这不可能，这不可能！我是时间之神，我是神王克罗莫斯，为什么有神可以剥夺我的时间全能？老人家年纪大了，斗法可能不行了，但是在研究时间这一块，老人家的心得还是比你多的。后生，等你返回魂归神界，记得带我向你的父亲问声好。你要干什么？我竟然会输在时间之中，竟然会败给我自己的全能！小家伙，这异乡之神我已经帮你解决了，老人家可要回去休息了。烛龙前辈反正都已经出手了，干脆好人做到底，送佛送到西，一口气把最后一战也一并接下了，如何？你这滑头想的倒是挺好，不过老人家我到底是年岁大了，比不得你们这些年轻人了。稍微出来活动一下就觉得浑身酸痛，得赶紧回归天地休息了。你小子就别打我的主意了，之后也别想了，去祸害别人去。既然如此，晚辈也不强留烛龙前辈了。年轻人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华州能有如今的局面，你已经尽了很大的力了。该你做的，不该你做的，你都做到了，已经很不错了。谢烛龙前辈夸奖，但是我既为华州人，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这也是我和那些天庭后辈们愿意为你出手的理由。牢记此时此刻这份心境，老夫去也。帕格德斯，12泰腾已经没有再战的能力了吧？是啊，自我在万神殿唤醒12泰坦至今，这还是第一次，12泰坦尽数被人击败。该换出你的最后手段了吧？周旋，你当真是个可敬的对手。英州和北欧连州输得不远，你也不赖，至少比起英州和北欧连州那些人，你是个愿赌服输、敢于承认失败的人。若不是此刻在战场相遇，我倒真想和你好好喝上一杯。帕格洛斯，我可以答应你，看在你的面子上，将来在诸神竞技场，我可以放澳洲一马。那你还是全力以赴吧。我虽然能召唤12泰坦，但是我的实力在澳洲可并不是第一。我知道，毕竟那位现任的神王还在嘛。不过就算此时此刻你召唤出的是宙斯，我也一样会让他败在此处。如果真有那么一天，我会很期待。来吧，帕格洛斯，唤出最后的那位神明，完成你的使命。周旋，你可知道澳洲为什么派了我来执行这次入侵？为什么？因为这位神明一旦唤出，就算是我也没有办法控制。而他最大的梦想，你应当清楚吧？澳洲人果然恶毒。原本我还以为不用做到这一步的，如果真的呼唤出地母，恐怕整个华州都会化作炼狱。没关系，你尽管召唤吧，有我在，这一切都不可能发生。那么，
这便是最后的召唤了。出来吧，大地母神，复仇之母，命运推动者，蒂姆盖亚！回应我吧，蒂姆盖亚！帕加索斯，你终于想通了。很好，我答应你的一切条件都不会改变。在我颠覆这个世界后，我会给予你一片供你的同胞生活的乐土，而世间其余的一切都会化作我的孩子们的乐园。不愧是复仇之母，哪怕过去了不知多少万年了，您似乎还想着将整个世界毁灭，化作巨灵和泰坦的乐园。你是谁？华州人？为什么我会在这里？哦，我明白了，宙斯那个胆小鬼，直到今日都不敢面对我，将我派到华州来，是希望借我的手毁灭华州。他虽然是个贪恋权力又背信弃义的可怜虫，但是这一次我对他的做法没有任何不满。你明明那么憎恨宙斯，却要遵从他的指示行动吗？为什么不呢？华州这片土地正好可以作为我的孩子们繁衍的乐土，复仇的烈火会从华州开始，最终将整片世界化为炼狱。你计划的倒是不错，但是你想要从华州开始，有问过我华州的意见吗？一群凡人的意见有什么好过问的？你会过问蚂蚁的意见吗？能成为巨神繁衍的乐土，对华州而言反而是无上的荣幸。当真是蛮横霸道，不可理喻。华州人，你能出现在这里，想必在整个华州的地位也不低吧？我曾经给帕戈罗斯的承诺，对你来说也一样有效。效忠于我，帮助我覆灭华，将这片土地化为巨神族繁衍的摇篮。未来我会赐予你无上的权力与荣耀，甚至我可以大发慈悲，在未来的新世界中给予你一块供你和你的同胞繁衍的土地。那我要是说不呢？那么你的结局只有一条路，那就是化作大地的养分，被永远的埋葬在这片土地之下。而我杀了你之后，一样会踏过你的尸骨，将整个华州化为巨神族的领地。盖亚，你应当知道，帕加索斯除了你，还能召唤12位泰坦神吧？哼，能又如何？那群背信弃义的叛徒，与宙斯不过是一丘之貉。你就没想过，为什么今天帕格洛斯跳过了12泰坦神，直接召唤了你？你什么意思？你就不好奇那12位泰坦神去了哪里？你难道想告诉我，他们全部被你击败了？华州人，我的那些孩子是什么实力，我还是清楚。有克洛诺斯在，哪怕是宙斯亲自出手，都未必能再赢他一次。宙斯不行，不代表我华州神族不行；宙斯不行，不代表我华州神族不行。华州神族？不可能！华州明明文化断层，历史遗失，你们应该天人永隔才对，怎么可能有人能呼唤华州神族？盖亚，我早就知道你的野心，我也知道你的愿望，但是很遗憾，我也早就准备好了对付你的人选。在这位面前，你的一切野心、渴望都会化为灰烬。不知天高地厚的华州人，就算你能沟通华州神族又如何？就算强如神王宙斯，也不敢与我正面为敌。你又能沟通出什么神明，能击败我？天地浑浑如鸡子，盘古生其中。这动静竟然比刚才的烛龙还大！周旋这次要召唤的到底是什么等级的神明？不对，这股力量，这难道不应该是原初的神明才能拥有的力量吗？你给我停下！18000岁，天地开辟，阳清为天，阴浊为地，盘古在其中，一日九变，神于天，圣于地。什么？竟然如此轻松的就挡住了我的神力！华州人，你到底召唤出了什么怪物？想不到我竟然还有重现世间的这一天，小家伙，是你在呼唤我对吧？
晚辈周旋，见过盘古前辈。哎，小家伙，不用这么多礼，看你的模样，应当是我的后人吧？是，晚辈正是您的后人，是您当初开天辟地、深化日月山河后才诞生的后人。想不到当时一时兴起开辟出的世界，如今竟然变成了这副模样。好，就是这样的世界才值得我牺牲一切啊！等等，开天辟地的巨人，那是盘古，是华州神话中的创世神。什么？那是盘古，是华州传说中开天辟地、创造世界的巨人。想不到这个华州人竟然能召唤出和我一样同属原初之神的神明，难怪敢如此嚣张。盘古前辈，如今还不是闲聊的时候。哦，想来也是。小家伙，你把我从混沌中唤醒，肯定也不是想跟我聊天的吧？是有什么事要我解决吗？盘古前辈，您沉睡得太久了，有许多事都不了解。自您开辟世界后，您的血脉化作了华州的百姓，我也是其中之一。华州，是我的子民吗？很有朝气的名字。在那之后又过了很久，如今世界上各州并立，出现了名为诸神竞技场的造物，也是靠着它的力量，我才能从混沌中将您唤醒。而在我唤醒您之前，其余各州借助诸神竞技场屡次犯我华州，掠夺资源、土地、人口。岂有此理！我的子民如何能被这些外人欺负？如今澳洲的原初之神蒂姆盖亚来袭，想要将整个华州化作他的孩子的领土，甚至想灭绝所有的华州人。我明白了，你放心。既然我已经苏醒，就绝对不会允许自己的子民遭受任何欺负。你应该就是小家伙说的那个什么蒂姆盖亚吧？你就是华州的创世神盘古。没错，我就是蒂姆盖亚。哼，很好。既然你闯入了华州，也就是说你做好了与我为敌的准备了吧？同为原初之神，就让我看看你这华州的创世神有多强吧。这种不痛不痒的攻击对我没有任何作用。你如果只有这种程度的话，还是趁早离开吧。我还能饶你一条性命。不愧是创世神，果然强大。既然如此，就让你见识一下蒂姆的真正力量。出来吧，我的孩子们！盘古，淹没在我的孩子们中吧！有意思，这种力量才值得我稍微认真对待啊！出来吧，老伙计！来吧，老伙计！自开天辟地以后，我们还从来没有并肩作战过，今日终于可以弥补这个遗憾了。那是什么武器？为什么上面的力量如此狂暴，简直好像是能劈开天地一般。不，我的孩子们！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离开华州的土地，再也不要回来，我还能饶你一命。该死的盘古，你竟然杀了我这么多孩子，竟然还想让我善罢甘休！休想！你还有整个华州都要给我的孩子偿命！给我死！好，既然如此，老伙计，再陪我开一次天吧！不甘心！我还没有向宙斯复仇，我还没有建立巨神的乐园，我不甘心啊！果然，就连盖亚都不是华州神明的对手。周旋，你真是一个可怕的敌人。怎么回事？为什么华州的国运值突然暴涨了这么多？这不可能，华州的国运值怎么可能超过我们所有人的总和？一定是哪里出现了问题。这还用问？澳洲不是派了人去对付华州的人吗？肯定是他那边出了问题啊！你说对吧，凯撒？是我的失误，想不到华州竟然如此强大，就连蒂姆盖亚和12泰坦都败给了他。刚刚从华州那边传来的强大神力，你们应该都感受到了吧？那股开天辟地的恐怖力量，恐怕只有湿婆能够与之媲美啊！就算是奥丁大人在这份伟力面前都稍显逊色了，而且在那之前还有数个从来没有感受过的强大气息，哪怕比不上这开天辟地的伟力，也足够惊心动魄了。就算是宙斯大人都没有办法同时对付前置神王克洛诺斯和蒂姆盖亚，但是这项不可完成的梦举却被华州人完成了。诸位，你们应该都明白这代表了什么吧？华州的神明已经彻底复苏了，清算的时刻即将来临了。该死，为何华州的神明会如此强大？早知道华州神族会复苏，当初就不该靠诸神竞产去掠夺他们的国运。这下好了，抱起石头砸自己的脚。
还不是英州人出的馊主意？说什么华州文化断层不堪一击？你们印祖瓜分华州国运的时候可不是这副嘴脸。够了！事到如今，再去追究谁的问题没有任何意义。我们要做的有且只有一件事：立刻集结全部力量，趁着那周旋还没反应过来，覆灭整个华州。那华州神族再强，也不可能抗衡整个世界。